这3个步骤不重要，重点是这个。我小时候总是对它充满各种爱恨纠葛，到底要吃干的还是要泡好生炸啊？洋葱碎的部分尽力就好，你也可以先切丝再切碎。这菇在全联买的，叫美鸡菇，美鸡菇，咕叽咕叽。哦，因为有这个调味油包哦，所以在过程不用再放油，在汤里面加入这个调味包。锅子热的时候赶快转小火，因为它加热速度其实还蛮快的，然后这个调味油包就可以下了。炒面啊，其实都一样，之后有机会可以教大家炒其他的面。我们基本上就是先炒这个配料，加汤汁煮完，再把面丢进去。汤有咸味的，培根也有点咸，所以我们先让它煮一下，然后再试味道。把面拉过来，开的时候就丢过来了哦，不要等它熟的时候再丢。炒到熟，吸到完全刚刚好。开剩一点点汤汁的时候就赶快起锅了，这样就可以炒出 Q 弹不软烂的炒泡面了，还能炒出原本属于这包泡面的口味，而且是升级版的哦。